Hello， 大家好，这里是魔玩小邹。那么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开箱测评呢，是来自于 Hot Toys Deadpool Wolverine 这部电影，就是《死侍与金刚狼》这部电影里面的死侍这样一个作品。然后呢，我这个也是特别版里面会附带一些特别版的配件。那么我们也废话不多说，先从和会开始说起吧。OK， 那么首先我们看到的和会呢，就是一个大大的死侍，然后这里一个比较有艺术字的 Deadpool 的字样，然后特殊版会附加一张特殊的贴纸，然后可以摸出来上面的金刚狼的这个爪痕其实是有起伏的，而且这个黑色的材质其实是透明材质，半透材质，虽然是没什么意义但是盒子的质感还是可以的。然后我们来看到侧面 Deadpool。OK， 然后背后一个小件件非常标志的一个手指的这样一个动作，然后这里是个跳芭蕾的动作，然后非常符合死侍的人设，然后在上面放了一些弹孔，然后这些都是一些注意事项以及公司的一些概要吧。看到这个侧面也是差不多，然后这边也是延伸过来了一些。OK， 那么这些呢，就是我开盒之后所有的配件以及主体的一个情况啦。然后可以看到这次的死侍里面其实是配备了3个变体以及一个主体死侍。主体死侍不用说，大家都非常的熟悉。然后如果看过电影，你可以发现这有一只狗死侍、一个宝宝死侍以及一只死人头死侍，然后它是飞在空中的。然后呢，像比如我这次的特别版其实是附赠了3件特别的配件吧。然后我们可以先从正常的配件开始说起，因为死侍的配件量还是比较多的。因为死侍这个人设的表现来说，他的一些手势是很多Hot Toys 人偶没有的特殊手势比如说这个比心手势非常俏皮。然后呢，除了特殊的手势之外呢，像这2个是握刀的手势，这2个是握持手枪的手势。然后呢，也不用多说的一种 OK 的手势，然后2只手的手势都有点很黄很污的感觉在里面可以拿这些手势做出一些比较俏皮的动作。然后为了配合这些俏皮的动作呢，其实它也是给了一共4对的替换眼来表示不同的表情。然后呢，我已经是把普通的表情给换下来了，换了一个惊讶的表情在脸上，这样更加符合死侍的一个人设吧。然后2只手我也是已经换上了摊开的一个手势，然后我觉得这个比较传神然后我们来看到2把手枪吧，这是普通版也拥有的手枪。然后呢，这把手枪好像跟之前的比呢是多了一个细节，也就是枪口上面会写一句话，然后这一圈都有画，然后非常小，摄像机可能有点看不太出来。然后呢，我们再来做一下这个枪的一个分件的看一下吧。那也是秉持了 Hot Toys 小型武器的一个精致度里面的子弹也是可以看出来是比较明显的。我给大家打个灯看一下，里面的子弹可以看得比较明显。然后这个其实是镂空的一个设计，将弹匣放入，然后拉栓，这样枪就完成一个准备的动作。然后可以看到特别版的手枪这个其实是有一点松的这样会掉，但是不会完全掉下来，必须要用力拔一下它才会掉。这个其实是有点小问题，但这么枪的模型也还能接受吧。然后这个的也是一样，前面是有一圈字的，不知道能不能看得出来。然后是这样一个拉栓，子弹的细节也是给到。2把枪其实也就只是涂装上有一些区别，其他都是同模的。然后呢，我们来看到变体死侍吧，这样一个狗狗。然后狗狗在店里面也是比较喜欢的一个角色，应该是一只母的狗狗，很多细节都给到了还原，包括这里的一个还原吧，也不多说。然后呢，这个眼镜其实是不可以上下掰动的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得清楚，这个眼镜不太可以上下掰动，但是呢，这样也比较传神吧，它戴个护目镜，然后舌头塌在外面，光泽度也是给到了。然后呢，这只狗狗的关节其实是球形关节啦，4面8方都可以动，但是只有2条前腿以及头都可以动，也是球形关节头，所以动作不能做太多，因为2只后腿是固定的，但也可以做。而后呢，我们来看到宝宝死侍，然后这里值得一提的是，给了一个
电影里并没有出现的一个宝宝背包的一个配件，我将它拉开，然后将它脱下来给大家看一个展示吧。脱下还是比较好脱的，不像正常的人物的衣服这样难脱。然后我们来看到宝宝死侍吧，先最后再讲主体好不好？宝宝死侍我感觉这个做工是可以啦，头部只能左右摇，然后手部只能上下，然后手部是没有单独可动的但是呢它配备了宝宝死侍的武器，也不知道是个奶瓶，可以将它固定在宝宝死侍的手中，2只手都是有的哦。然后如果你不想固定的话，其实把它直接塞到它腰包边上也是可以的，并不会掉下来，还是比较稳当的一个状态吧。然后来看到宝宝死侍的可动，2条腿是球形关节，这是没有问题。然后上下的头和手都只是一个固定程度的转动。然后宝宝死侍的接地性也是还可以，因为它2条腿是球形关节，所以它的接地性是完全没有问题的。而来看到我们最后的一个变体，是这样一个骷髅头死侍。然后呢，骷髅头死侍的配件并没有很多只是给了一个飞行中状态的竹蜻蜓的这样一个细节，以及一个正常状态不转的一个细节。然后呢，它的眼睛是可以反光的，这点还是比较传神的。然后下巴有一个就稍微的一个可动吧。然后呢，多的也就没有了。然后嘛，3个变体的死侍我也就差不多讲完了。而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这样一个死侍主体的一个测评吧。那么首先可以看到它的替换方式，脸部的替换方式呢，给大家打个灯，让大家看得更清楚一点。脸部的替换方式就和蜘蛛侠是一样的，是把它拿下来，然后磁吸换表情上去。然后可以看到这次死侍的可动其实是一大惊喜大家可以看到这里的可动几乎不受影响，正常的皮衣都会有一些回弹，这里竟然不受任何的影响。然后我也看了一下，原因是因为它的这层制服是我在 Hot Toys 看过最薄的一次制服，所以几乎不影响可动。那么薄的代价是什么呢？也就是这些关节处如果你长时间的掰动，这样皮质的一个材质，它会进行一些可能会有一些裂纹在里面。那么这也是后话了，如果是有一些老旧的话，我也会发一些动态给大家进行一个讲解。然后我们来看到死侍身上，可以看到它几乎全身都是布衣和皮的一个材质的拼接吧。然后这里是一个背带，然后它的腰带其实是全是塑料做的，稍微有点肉，但是可以接受。远看看不太出来一个大，就只能看到这样，并不能看出来特别精致吧。然后我们来看到背面，同样的。它背面的缝合线呢也都是有做到，其实不是真的缝合线其实只有这一道，那其他都是假的缝合线。然后呢，可以看到这边其实是给它穿了个类似于背心一样的东西来增加它的可动。然后我们来看到它的腿部，同样的也是一样的材质非常的薄，我第一次见过这么薄的衣服的素体。然后到小腿这边就不一样了，这边基本上都是大块的塑料软胶，然后这个脚的接地性也是还可以吧。没有它不能左右转动，它其实只能这样转动，所以它的接地性还可以，就不让你掰太多次。然后可以看到它腿部也是给到了电影才有的细节，一把 baby knife。然后呢，所配备的2把手枪呢是可以将它放在两边的，就这样进行一个完备。然后刚刚我有忘记说的是一个它的刀，那这次呢也是采用了磁吸的方式。其实我感觉很多可动人偶将它和磁吸相结合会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因为这样比较方便，这样会比较方便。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刀的细节吧。然后也是不出所料，这次刀也是没有使用金属是2片塑胶，没什么感觉。然后甚至我感觉如果你把玩的不小心，它可能会断掉，所以把玩的时候大家还是当心一点吧。包括它现在的这个定价其实是在1980
当然是官方预定价，二手价其实现在还没有太多的二手货流出。然后呢，我后续也会进行一些观察，看它是涨还是跌。但我大概率觉得它会是跌，因为没有真人头雕，再加上它这样一个角色和 1.0 的区别并不是非常之大，只是一些衣服材质上或者颜色鲜艳上的区别，和多了3个死士变体的区别。那么这样一款玩具，其实我觉得它可能并不值得1980这样一个价位吧，因为我感觉它身上的这些细节，抛去这3个死士变体吧，当然也没办法抛去，因为它们是含在那个套装里面的。然后会偏向于漫画风格的一种战衣。然后大家也知道 Hot Toys 最近也是推出了很多款漫画的系列的玩具，定价是在1000多左右。那我其实觉得，如果它的定价能再低一些，会是一款比较好的玩具。它没有使用死士摘去头套的一个头雕，我感觉还是比较可惜吧。毕竟我感觉头雕是冰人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然后没有这个头雕，我感觉就没有什么特别大的意义。然后呢，在金刚狼这一方面呢，它也是普通版不含真人头雕，豪华版还要真人头雕，那我感觉现在是有点 crazy 竟然是真人头雕是要在豪华版和普通版之间做出一个抉择，那还是有点问题所在。那也可能是因为版权的问题，并没有给到死士一颗电影里的真人头雕。那么我们再来，刚刚也是忘记说了另外一个特别版的一个地台吧。那这个地台也是被大家所吐槽，虽然说这个石头的质感做得非常的好，然后呢，这个地台也是比较有电影的味道，但是大家看一下，那塑料感满满，但凡他给我盖个底，我都不至于有一些失望啊。OK， 那么我的分享也都到此结束了谢谢大家的支持，你们的一键3连是我更新的动力。这是我的小猫，拜拜。